十娘眼望离家把薄情郎唤，只为赶考把京城进，名勒孙山你是终日游烦，信不闲游你进了我的勾栏院，我与你脾胃相投，咱们情意缠绵，你言说地老天荒情不变，同偕白首到晚年，也是你带来的银钱全花尽，只乐得斋戒五门你是典当衣衫，宝儿他一狠心都要把你赶，也是我拼死拼活就把他拦，暗讲积蓄周济你自赎自身，我们跟你回南，只说是百年和好写鸾凤，不料想你这半路途中就改变心田，回头便把这孙父骂，你仔细留神就听着我呀，可恨你倚仗才是将人害，害得我就如同狂风吹散鸳鸯之鸟，浪打比目之鱼，雨打连理花枝，拆散夫妻的好姻缘，可恨你今朝不能够早先报，这也是苍天无眼神圣无灵官府不清，才使你逍遥法外，你就到了今天。天杜十娘眼望苍天流通泪，哭了声，我这生身的父母，养儿的爹娘，热心的姐妹，你们在哪边？可怜我今生不能与你们再见，这苦命的丫头就丧在了今天，恐怕多时就蒙了粉面。你看他将牙一咬，把心一横，两脚一跺就跳下了船，这就是杜十娘怒沉不保投江自尽，传至今人人感叹，个个同情杜十娘，她撑得起